好听。放前座还放后座？放后座好了啊，放我身上。现在是晚上的凌晨2点，我们要带妙丽去看医生，因为她一直有一种很像打喷嚏还是咳嗽，其实我们不清楚。然后连续性的，大家有没有听到她在叫？是因为她只要出门就会一直叫。所以我们现在要带她去那种24小时的兽医医院，看一下她怎么了。看一点，让她出来呗。没事呢，小宝贝。苗栗。走喽，妙丽，医院到了，在那里喽。差点把我手给一起给夹了。走，走吧。现在防疫期间，主人都得在外面等候。我们刚刚把猫猫送进去，因为是防疫期间，所以我们主人在外面等候。但是我们就是大家现在很聪明，就是它可以用 LINE 语音。对啊，刚加了一个人来。然后我们就再把妙丽刚刚疯狂打喷嚏的那个照片，不知道是咳嗽还是打影片给过去，然后就等待他们告知。第一次把动物送急诊对啊，急诊费大概是500块。哦，这是我第2次送他急诊，第一次是他生 baby。对生 baby。哦，好吧，那我们就先等等看。美丽，看完了呀？吃药啊？吃药了。这是很可爱的一只猫哦。是不是吓坏了？吓坏！看，这是外面的空气哦。你是闻过外面空气的吗？乖宝，好了。有哦，吓坏！苗栗的看诊费用也是惊为天人。对啊，没有再便宜的。除了挂号费以外，还有药费，总共是1250。Oh my god！ 呀，那药就750。是的，反正就是吃一些口服的药，再看怎么样。我回去要喂药。Hello，what's that？ 水。喂完药给他喝水，然后小妙丽刚刚自己走经过我，所以我要来抓它，喂他吃药，先把药拿出来。小猫刚刚去看医生，我们大家半夜的时候去看了医生，因为他一直酷扫。对，现在要来喂药，我们大家去急诊。来，小宝贝，急诊的费用也是非常可观。我们来吃药喽，脚不用踢这么高，谢谢。吃进去吗？棒哦，来，妈妈喝点水。对，哦，好棒哦，好棒哦，哪里？棒哦，棒
棒哦！好宝宝，乖孩子，好。好了，你好像可以当兽医或是护士哎。这样很快吧？对啊。跟屁虫哦。他一定闻到庙里有其他的味道，可能就是医院的味道。跟屁虫哎。